还是旺季，但是今年暑假好像也不怎么样。今天跑完的话，我们来看看这个月有多少流水。9点跑到8点就可以了。今天是7月份的最后一天，31号了，才9点钟而已，大家都跑了，太脏了，9点06分。原本是个起步价，乘客改了一下目的地，跑了7公里。第2单结束，起步价7块钱。第3单跑到了妇幼保健院，下雨了，送到里面来。从医院出来接到一个订单，如果按导航的话，我要绕一大圈。现在又下大雨，他走不过来，我去接一下。乘客没有带伞，在公交站那里躲雨。订单结束了，到寮步停止边10公里23块。我拿伞去那里接人，其他乘客问：你是专车吗？服务这么好？我说我是快车。挑了一个预约单被我抢到了，下午2点50出发，松山湖去宝安机场。现在才10点多，给他发个信息确认一下，离得也不远。厉害！继续扫街，又结束一个小单，到了寮步公安局。11点36分了，差不多3个小时，8个订单，86块。上午就这样了。12点40分开工。现在高3，想不到在开学了，学校附近有点堵车，顺了一单到第6中学，现在要去完成那个预约单了，10公里16分钟。乘客说可以提前到达上车点，可以提前出发。又走的是低速，1个小时20分到达机场，43公里，打表111，这个价格可以啊。马上4点钟了。机场等单是不可能等单的，现在的返程单比较难，等下到西乡那边随便接一单回去。中午没有午休，现在有点困了。大家说是这种咖啡比较提神，还是东鹏比较提神啊？随便拿一瓶吧。现在5点多了，已经是高峰期，不派单，只能寄希望其他平台。Later 6点20多分，接了2个顺风车拼车，一个茶山真布60块，另外一个寮步这边53块。接人都比较近啊，3-4公里，跑完就可以收工了。8点47分全部送到了，114块到手。这里回去3-4公里。我们来看看今天的战况如何。滴滴16单275，没有高速费。今天出来的比较晚，就400不到。以上就是今天的战况。我们再来看看这个月的。7月份休息了2天时间，滴滴的流水是10655块，跑了495个订单，相比前2个月肯定是要多一些的。6月份456单9100，5月份511单9600，单量虽然相差不大，但是要多1000多块钱。其他的几个小平台加顺风车加起来也就2000多块钱，总共13150，再减去 ETC 和电费，这样子就相当于其他的小平台减掉了充电费用，然后平时在外面吃饭的，剩下的滴滴的就是我这个月赚到的。大家这个月都跑了多少流水？欢迎在评论区讨论一下。